家好，今天我们做什锦蛋炒饭。做任何炒饭哈，不管你用新鲜的饭还是隔夜的饭，那个饭都不能做得太湿。如果太湿的话，就像一团糕，你有再好的手艺都做不出好的炒饭。今天我准备了一根这样的西式香肠，一颗蛋，还有青豆胡萝卜丁。如果你家里没有青豆，你可以找青色的椒啊，或者是黄瓜，把它切成小丁。但是黄瓜需要把籽拿掉，皮留着，我们需要它那个颜色。还有就是隔夜剩饭。我们今天的准备工作很简单，只要把香肠切成这样的丁就好，比青豆大一点的丁。饭要打打松，尤其是隔夜饭，要把它分成这样一块一块小块，不要一大块放进去，不容易炒。然后开火加油，炒饭的油可以稍微多一点，但是不要多到说一碗饭吃好了下面还剩一层油，这个就太多了。然后香肠就先下，煸炒一会会就可以把豆豆啊、呱呱啊什么东西放进去了，也是这样混炒一下，接下来就放蛋了，把这些朝边上推一下，让油沥出来一点。蛋下，蛋不取，先香肠，再呱呱豆豆，最后再蛋。等蛋结块了，我们就可以准备下饭了。这个时候先把火开小，要不然饭一下去就容易粘锅。然后饭下去，到它受热以后它就会变松软，然后你用这个铲子轻轻这样按，给它打松打开。这个时候的火哈，还是要保持小火，炒饭哈，心不能急，火候不能太大。你看我用铁锅炒的都没有粘锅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你用不粘锅的话，应该是更方便。那等它全部打松以后，我们开始调味。先是放些盐，然后再放些糖。不喜欢吃甜的人，糖少放一点，就像放味精一样的，让它吃不到甜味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开大火，两一撮都打得滚滚滚烫，那这个饭就可以出锅了。记得哈，刚上厨房的新手要记得尝味道，加盐啊、酱油这些，不要下的时候太重，一下太多救不了。你心中没有数的话，可以少放一些，慢慢加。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你用隔夜饭炒的话，还有一个小窍门，就是你把饭先装出来，放微波炉里打个一分钟，让它热了以后，再倒到锅里炒的时候，饭一热以后，它马上就会松散，所以更不容易粘锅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别忘了点赞和订阅，谢谢。